冰箱。是最低可调节到零下20度，这就意味着家里的蔬菜、水果、冷冻食品，甚至是冰淇淋，不管什么样的食物都会有合适的温度跟它对应。毕竟不一样的食材需要在不同温度下存储效果才最佳。试想一下，如果是海鲜加工品或者是肉类、鱼类这种不宜解冻的食材，给它们一个适合的温度存储，做出来的口感是不是也更加新鲜？反观我家那台低价冰箱，这类食材几乎都放在一起，想要有精准的温度存储，根本是不可能的。众所周知，冰箱的保温性能主要依靠它的制冷方式。像我家那台低价冰箱，不仅容量噪音，用一段时间还会时不时的出现异响。而这台高价冰箱，因为的变频压缩机运行时噪音很小，甚至察觉不到它在工作。除此之外，两台冰箱的工作效率也大不相同。比如在节能方面，定频压缩机频繁启动，势必会更加耗电，而变频压缩机不仅省电，而且温度可保持恒定，食物保鲜效果也好。单从外观上来讲，两者的差距就更为明显了。像我家那台贵的冰箱，在卖场看到的第一眼就会让你感觉特别高端，无论是外观颜值，还是颜色的光泽自然感，以及每个边角都和低价冰箱平庸外壳不同。这一点也很好理解，毕竟高端冰箱还有设计成本，多数都是设计师量身打造的。仅从材质上来看，就差异明显。我家那台低价冰箱就是塑料外壳加金属面板，一眼看过去很廉价。而现在这台高端冰箱不仅升级为钢化玻璃面板，而且还是触摸开关设计，非常符合我和家人的审美需求，根本无法拒绝诱惑。冰箱品牌不同，带来价格上的差异也很明显。这次换冰箱的经历，我是深有体会。原来的那台是国产品牌冰箱，优势就是价格实惠。反观现在用的进口品牌冰箱，虽说体积小，容积率高是它的优势，但万元以上的价格，品牌溢价也比较高。
所以说，如果是相同技术、相同功能的冰箱，还是不建议大家选择进口品牌。说实话，现在国产冰箱技术也不差，而且售后服务也能跟得上。从这2点上来看，显然要比进口冰箱性价比高。综上所述，从我家2台冰箱使用体验来看，便宜没好货还是有一定道理的，但也并不是说冰箱价格越贵就越好。以我的个人经验来说，选择风冷变频、双循环制冷、1级能效等级，满足这几个条件，几千元的价位里，同样能挑选着性价比不错的冰箱。